做人不能忘恩，滴水恩涌全报，一米恩先得还，相处不能负义，卸磨杀驴的是不为，背信弃义的是不做，为人不能没良心，坦坦荡荡心不愧，本本分分人不亏，无人这辈子要有一颗感恩的心，贫穷时不忘雪中送炭的人，富贵时不忘一起打拼的人，困难时不忘鼎力相助的人，有事时不忘跑前跑后的人，你什么都没有时不嫌不弃你的人，你什么都有时不追不捧你的人，忘恩负义之人天也会嫌弃，知恩图报之人谁都会帮衬，过河拆桥之人没有好下场，饮水思源之人总有人捧场，见利忘义之人必遭人唾弃，重情重义之人必能人心，一个情字包含了多少关心与爱护，一个义字包含了多少帮助与信任，是否有情见证了一个人的本性，是否有义表现了一个人的品行，对你付出真情给出真心的人一定要善待，与你经历风雨同舟共济的人千万别辜负，人不能忘恩情，心不能失本性，事不能做过分，情不能没诚恳，不管与谁相处都要记住感恩的心别丢，真诚的心别无，宽容的心要有，珍惜的心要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